其实每次训练的时候就一直游，叫我一直游的时候，我觉得说什么都可以停下来。无边境游泳池完，然后直接旁边放一台脚踏车，脚踏车完之后再放一台跑步机，哇，一次搞定。Hello， 大家好，我是光头神童，今天准备开工了哦。大家都知道，我最近正在准备我的铁人三项的比赛。那铁人三项的比赛最重要的就是第一关游泳。那游泳没有过，后面就大家都知道不用玩了。好，那这次呢，一样我来到这个 WTC 运动伙伴，我为了我的游泳要准备开始进行一连串的训练。那跟一般的训练有点不太一样，因为这边的训练的器材叫做无边境游泳池。对，无边境游泳池到底有什么样不一样的地方呢？其实呢，我在这边几次的训练之后呢，来调整我的技术动作，因为我一直以来都是靠蛮力在游泳的。那一开始在来之前，我大概1500公尺的游泳在泳池当中是落在32分到31分之间。那我这几次来上课之后呢，我的训练达到了29分07秒，让我的信心真的是大增，因为也确实我的技巧上真的在这样子的一个器材使用有了非常大的一个突破。我们今天也一样邀请到了我们 WTC 运动伙伴的邱金燕教练来为我们来讲解一下无边境游泳池到底跟一般的游泳池差别在什么地方，以及教练你是如何使用这样的一个器材的。大致上可以先跟大家说一下器材的差异性，其实它就只是一个场地的不同而已。就是讲的明白一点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个跑步机跟一个户外操场这样的一个差异。对，那一般的泳池其实会运用到比较多，就是可能要转身啦，对。可是对于这种长距离的游泳选手来讲，或者是开放式水域的游泳选手来说，转身这件事情对他来讲偷吃步了。对，有点偷吃的这个描述，对，所以这样子的无边境泳池里面的话，你可以完全不用停下来。一般来说，我们在转身的过程中，其实是可以偷偷休息，对，是可以休息的。可是我其实每次训练的时候就一直游，你叫我一直游的时候，我觉得说什么都可以停下来，所以真的有一个想法是，我什么时候可以停下来？因为没错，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大脑的惯性，就是你在游泳池游的时候。差不多可以停下来了。对。然后到这边是，对，应该到了。到这边是，怎么还没办法停？教练什么时候叫我抬起头来让我换气？所以这也是一般人在初次或者是说刚开始接触这个铁人运动的时候，在游泳上面会遇到比较大的困难，就是我在湖里面游泳的时候，永远不知道到底什么时候到边，或者是那个时间的感受到底是什么。有点像是在跑马拉松一样，而且肌肉在这个过程当中是不是没有办法有一个休息？因为我在转身的时候，其实我的整个手会变成是放松的，然后我再推墙出去。可是我在这边无边境泳池，我的手是一直要运行，一直要滑行。没错。所以这就跟有关系到说文化上的差异，或者是说场地上的差异。像国外的话，它有不错的湖。或者是说有一个不错的运动概念，你会看到一些国外的博主啊，或者是说他们一些运动员，他们会拍摄一些影片，他可能在湖里面游泳，然后他的教练可能在旁边划着小船，对，跟着他，然后请他快一点之类。但我就想到那个划船的，那种划船龙舟队开着游艇在旁边看。对。因为划船速度比较快，我要开游艇之类的。可是因为台湾的场地限制，台湾虽然说四面环海，可是它没有一个非常安全，甚至是国家认可说你就可以在这里。其实应该最安全的，相较于户外，应该是像活水湖那样子。对，可是它就是变得你要有足够的游泳技术啊，不然它光在那个场地上面，它的这个救生人员的一个配置，可能就会非常辛苦。对，也会非常大，因为面积很大。国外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运动环境跟国内的运动环境，导致于说我们会想要把这样的器材引进来，对，让大家可以在场地或者是说国情受限的状况下，我们用这样的泳池来提供给一般大众，它可以不断的使用，就是它可以一直游，我1个小时都不用停下来。其实对于不是只有选手，对于一般的市民要学习游泳，其实也是有非常大的一个益处的。对。那其实场地上其实就不用太担心，就是说可能会跟别人有冲突啊什么的，因为它就是很单纯的一个无边境游泳池，就是一个教练一个人，或者是一个人在那边训练这样。对，所以他说破了说穿了，它就是一个器材。它真正有差异的，其实还是在于说你的教练的教学，或者是你如何使用这个器材来带给学生更好的一个运动体验，如何的让它更有效，不然。时间有限嘛，如果只是跑马拉松，我也许可以所有的时间都交给田径。对，可是如果我现在玩三铁，
我又要工作，又要对跑步、游泳、自行车，对，那时间有限的状况下，如何有效的运用？无边境游泳池完，然后直接旁边放一台脚踏车，脚踏车完之后再放一台跑步机，哇，一次搞定，一次解决，一次搞定。这些状况上面来讲，其实就是更有效的这个使用，其实是我们追求的目标啦。对对对。那教练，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在使用这个无边境游泳池的时候，跟你一般在游泳池教学那种感觉，就是在指导学生啊，对于这个器材上的使用，因为无边境游泳池其实它是有水阻的嘛，是的。那同时它下面其实还是有镜子，这个学员是可以看到自己的动作，因为其实在游泳池是看不到的。其实就是有点是我凭我自己的感觉来去抓水，来去踢水。当然在无边境游泳池，它下面是有镜子，它可以看到，我的反射的动作，可以去稍微去评估一下自己现在的动作状况，就有点像是我在跑步机你说的，跑步机如果前面有镜子，这边有镜子，我都可以看到我的摆臂状况以及跑步的腿部的摆荡周期。对，因为其实这个东西，因为像汉轩你也在当教练，其实都会知道说，其实我们自己当选手的时候，跟自己在当教练的时候，有不一样的一个看法在里面。那在当选手的时候，我常常也会经常的觉得说，教练你指导我的东西，我认为我的手确实是在那个位置，可是后来到了这个水里面，真的有那个镜子在的时候，我自己游，我发现我的手真的像我之前教练讲的，我好像经常性的会跑到哪边去。对，所以其实你的自身感受跟其实别人在看的时候，其实还是有不太一样的。对，所以就所谓的旁观者清，真的就是这样。如何的利用那些镜子啦，来调整自己的动作，其实是很有帮助的。所以最重要的就是还是回归到教学的部分啊，你的教练的部分，他如何能够帮你找出问题点，这才是所有症结点啊。对啊，不论是你是在操场上指导，或者在跑步机上指导，最大的差异就是在于教练不用动。对，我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对，看选手。对，我觉得这个其实也是蛮重要的。大家可能比较不太知道，就是说在国外啊，其实很多的小朋友在调整动作的时候，尤其是他们很调皮，会动来动去。他可能你叫他跑直线，他不会跑直线，对，所以他就规定说你在跑步机上跑。在跑步机上总不可能跑歪了吧，对不对？所以他就在跑步机上调整他的动作，因为小朋友真的是比较相对起来比较没有那么好掌握。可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固定式的一个器材，我可以在上面很好掌握他的动作，不然在游泳池小朋友会到处乱游，你完全没有办法受控那种感觉。所以其实对于器材上的使用，我相信这应该也是 WTC 在教学上的特色。其实小朋友啦、选手啦，不管是游泳选手、三铁选手，其实我们这边也都是主要都有这些啦。那初学者跟你们这种进阶者，其实我不是进阶者啊，我是跑步的佼佼者，游泳的菜鸟者。对，这个要分清楚。其实是 OK 的啦，所以在这些器材的使用上，就重点还是在使用者跟指导者。对，你们的目的跟你们的需求到底是什么？对，所以还是要多跟你的教练做讨论啊。OK， 那我们今天也听到了非常多相关的无边境游泳池以及这个游泳池的一个差异性啊，我觉得大家可以去试着去透过不同的科学化的训练，然后来找到自己的问题，然后专业的教练来帮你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其实这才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其实我自己在尝试游泳池跟无边境游泳池，也发现就是说无边境游泳池的最大的特色就是真的可以立即的赶快去找到你的可能最大的一个动作要修正的一个位置，因为其实教练在旁边，他可以很快速的看到你的问题，看到问题马上跟你讲，马上修正。其实这个是在一般游泳池，我觉得比较没有办法马上做到的事情。好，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喜欢的话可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以及粉丝专页，更多的课程资讯都在我们下方的资讯栏，让你跟着教练们一起进步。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